这只狗妈妈产下4只狗宝宝，宝宝们安静地趴在地上，十分可爱。可就在这时，狗妈妈的主人小美却强行带走狗妈妈，留下4只狗宝宝自生自灭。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故事还得从1年前说起。这天，单身已久的胖墩没事出来游荡，刚好撞见一对泰迪在他面前秀恩爱，气得他扭头就走。本打算找个清静的地方安静下，哪曾想又碰到一对老夫妇在撒狗粮。无奈的胖墩只有再换地方。还没走几步，一对鸽子正在树上唱起了情歌，气得他只能来到湖边吹吹风。结果一对狗情侣正在卿卿我我，这让他瞬间有了想死的念头。他趴在地上想着自己到底差在哪里，如此强大的身体怎么就找不到女朋友？突然，一道母狗的身影出现在湖面上，瞬间有了活下去的理由。正想打个招呼，不料母狗小花转身离开了。胖墩不想失去这次机会，于是秒变舔狗模式追了上去，终于在一个卖雪糕的地方找到了它。当小花转身走出来的那一刻，胖墩眼睛都望直了，难道这就是他的梦中情狗？就这样，他们相互对视着彼此，相互表达自己的爱意。最终他们一见钟情，而胖墩也成功脱单。但美好的时光总是短暂的，小花的女主人大美找到了这里，二话不说强行带走了小花。小花不舍得看了看胖墩，但最终还是被女主人拉上了车。看着小花那不舍的眼神，胖墩不甘心，于是就跟在了汽车后面一路狂追。虽然跑不赢汽车，但胖墩没有放弃的意思，因为这就是爱情的力量。胖墩一路闻着小花的气味找到了她的家，他哼哼唧唧告诉小花，跟我走吧，我会照顾你一辈子。于是小花为了自己的幸福，纵身一跃跳过围栏，与胖墩私定终身。没有了女主人的阻拦，胖墩与小花走出六亲不认的步伐，在大街上秀恩爱。其他狗狗也只能羡慕嫉妒恨，也不知道从哪里弄来的钱，让一个陌生人拉着他们四处游荡。到了晚上，胖墩叼来一桶爆米花，请小花看了一场爱情电影。接下来他们要干什么？想必大家都知道，因为胖墩每天都会跑出去找小花，于是小主人就偷偷跟了上去，看看胖墩究竟在干嘛。当他们来到一间仓库时，眼前的一幕让他们惊喜万分。原来胖墩与小花生下了爱情的结晶，4只狗宝宝的出现，两个孩子的心瞬间被融化，狗宝宝们也卖起了萌。可就在这时，小花的女主人找到这里，强行要带走狗妈妈，不顾狗宝宝的死活。小主人于心不忍，就悄悄地把他们全带回了家。一家人都非常喜欢他们，孩子们每天都会细心地照顾狗宝宝们，但胖墩却高兴不起来。注意看，这几个不知天高地厚的男人，竟然把酒水倒在狗狗身上，嘴里还不停地说它是条蠢狗。狗狗抬起头狂吠警告他们，但他们越来越嚣张，再次将酒水倒在狗狗头上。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，于是狗狗直接用力拉拽狗绳，房屋瞬间倒塌。原来这条狗狗名叫胖墩，因为自己的女友被他的主人强行带走，只留下4个孩子和他相依为命。失恋的他来到外面，看着天上的月亮，默默思念着自己的妻子。此时的他仿佛身体被掏空，这种滋味只有经历过的人才能理解。大山见狗狗如此失落，于是决定带着胖墩出去散散心。到了夜晚，大女儿正牵着狗狗四处游荡，一个帅小伙邀请她加入他们的聚会，于是大女儿把胖墩拴在了下面的柱子上，就去参加了他们的聚会。没多久，一群小伙喝醉了酒，于是就有了开头的那一幕，把啤酒倒在了胖墩的身上。本来就不开心的胖墩没地方发泄，愤怒的他直接弄断了柱子，让一行人全部掉入了水中。胖墩也终于爆发了一次。第二天，男主大山又带着狗狗参加吃汉堡大赛，很快几大盆汉堡放在了他们的面前。因为大山刚吃饱喝足，根本就吃不下，他只能慢慢的咬食着汉堡，而其他组合都是狼吞虎咽。台下观众看着大山那吃相，站起身骂他们是窝囊废。正因为这句话彻底的激怒他们，于是他和胖墩互相对视一眼后，开始疯狂的吃了起来，没一会功夫就吃掉了一大半。就这样，大山与胖墩成功拿到了冠军，全场都在为他们欢呼。胖墩也经过这次游玩，心情逐渐变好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狗宝宝们也逐渐长大，一个个的都非常的萌，但对于大山一家人来说却是噩梦。这只狗宝宝趁男主人不注意时，在他的工作箱里撒了一泡尿，大山赶紧把它抱了下来。当提起箱子时，瞬间就下雨了，几个亿的合同就这样被狗狗毁了。天冷了，想穿个袜子却被狗宝宝咬破。下班后躺在沙发上休息，而狗狗又把他的头当成了马桶，真是没有一个省油的灯。眼看就要天黑了，大山想抓住狗宝宝回家，狗宝宝却钻进了车底。而就在这时，洒水车刚好经过这里。这天，大山带着几只狗宝宝在街上游荡，不料刚好被小花的女主人盯上了狗宝宝。为了自己的利益，他从小主人的手中抢走狗绳，并强行拖走狗宝宝们。来到树林中，狗宝宝趁机挣脱束缚，4只狗宝宝拼命向前奔跑，恶女人在后面紧追不舍。当来到一处独木桥时，下一秒
一只狗宝宝还故意跑到桥上，朝着男的脸撒了泡尿，这让男人哪能受得了，直接起身追了过去。来到一根独木桩时，男人一个没站稳滑下了山坡。恶女见状，直接骂他连一条狗都不如。男人请求她赶快把树桩拔掉，恶女人用力过猛，一个没站稳摔了下去。此时的狗爸爸也发现了自己的孩子，于是朝树林叫了几声。狗宝宝听到后兴奋地跑向狗爸狗妈，一家人终于团聚了。与此同时，恶女人与男人找到了他们。混乱中，他们抓到了一只狗宝宝。狗爸见状，直接冲过去与男人对峙。关键时刻，男主大山一家人及时赶到。男人为了能顺利脱身，于是利用狗宝宝来威胁他们，再敢靠近一步，我就把他扔下去。胖墩见孩子有生命危险，着急的他直接冲过去，咬住木棍撞向男人。正当两个在埋怨彼此时，围栏却在这个时候被水冲垮，两人瞬间被冲了下去。因为河水太急，两人只能让河水飘走。故事的最后，狗宝宝们成功获救。事后，大山高高兴兴下班回到家，眼前的一幕让他瞬间呆住。还好只是做了一个梦，差点没把大山吓死。就在这时，敲门声响起，原来是小花的男主人把她送到了大山的家。因为女主人有虐待狗的倾向，法院将小花判给了大山一家。从此以后，胖墩与小花再也不会分开了，而狗宝宝们也有了一个完整的家。有情狗终成眷属，这对狗狗恋爱时真是超浪漫，一起逛街，一起坐三轮车看风景，还有汽车电影院的爆米花。没想到狗狗也会懂得什么叫浪漫。最后还有4个小可爱，真是羡煞旁人啊。